由于中国的古人自古就对自己的头发非常的珍视，所以由于这样的一个精神追求，由此衍生的艺术形式也非常多。发绣艺术就是这众多的艺术形式的一种。相比较西方女性的发质可能更加细软，我们东方女性的发质更垂感，光泽度、质感要比西方女性的还要强一点。东方人的头发非常适合做发绣的原料，比如说它非常的顺直、有光泽，都是发绣原料的最好的选择。由于我选择头发为元素来做自己的艺术作品，所以呢，我就会比较在意这方面的一个产品的对比。Dreamy Hair Artist 智能温控吹风机呢，更适合东方人的发质，它锋利强劲，能够快速低温干发，给予发丝最大的保护。Dreamy Hair Artist 智能温控吹风机，超高风速可快速吹干头发，闭合毛鳞片锁紧水分，无需过高温度，也可快速吹干定型，保护头发自然质感。每个女人都是天生的艺术家，这源于她们对艺术的敏感和对美的追求。秀发柔顺银亮，才是东方之美。